各位好，欢迎各位收听吐槽新闻。在吐槽前，我想先请问各位会开自排车的朋友们一个问题，就是对于自排车的刹车跟油门的控制，是不是有一个口诀叫做踩刹车就不可以踩油门，踩油门就不可以踩刹车，这两个绝对不能同时踩住，这样的一个操作方式，对不对？但是呢，要是同时踩住会发生什么状况？我想轻则你可能会被后面的车子追撞，重则你可能就自己翻车。假如车子是在高速行驶下，我相信这样的后果，一个会开车一个懂车的人绝对不会犯这种低级错误。不过呢，当我今天看到台湾的行政院他如何对于援助香港的措施他所采取的方式的时候，我才发现我错了，原来这个世界上还真的有人开车是要么一下踩油门，要么一下踩刹车，要么就有可能一下把刹车跟油门都同时踩住。像这样开车的人在台湾我们都通称他是马路三宝，结果没有想到像这样的马路三宝不但存在，而且还存在在台湾的行政院里面的原岗机构。来，我们现在就来看我今天第一则要吐槽的新闻，就是行政院的原岗机构。因为他说他以后援助香港的方式他会基于国安的考量，然后用边刹车边踩油门的方式来援助香港。我就很想请问你这个行政院的驻港单位，请问一下你们里面的人都是马路三宝吗？要不然我可不可以麻烦你们演示给大家看一下，如何可以在边刹车边踩油门的状况下，让这台车子还可以继续安全前进，不发生任何意外？是先踩刹车，还是先踩油门，还是刹车跟油门同时踩？麻烦你们可不可以说清楚？要不然你们这种所谓的边踩刹车边踩油门的援助香港方式，那干脆就直接告诉香港，你们这些假民运人士，你们要是到现在还奢望你们的同行，就是蔡马桶这批诈骗集团，他们会援助你们的话，那就等同于你们在等着一个马路三宝，他边踩油门边踩刹车的开着一大卡车的救援物资来帮助你们。要是你们这个时候还欢天喜地的以为他会很平稳的把这台救援物资车开到你面前的话，那你们就等着被这个马路三宝所开的车活活撞死吧。所以说到底哪有什么援港计划，从头到尾根本就是蔡马桶他们所设计的一场要欺骗年轻人选票，又要诈骗台湾纳税人钱的骗局。而为什么像这样的一个计划会在这个时间点推出，就是因为蔡马桶这个不要脸政府他们就是看准了现在老百姓关注的焦点要么就是疫苗，要么就是经济，他才不会关心像这样的一个狗屁新闻呢。因此呢，蔡马桶他们才在这个节骨眼赶快把这个计划推出以后榨取预算，这才是他们真正的目的。就像最近为什么会爆出这么多有关于军事采购的弊案，一下子什么坦克车的履带，一下子就是海军的飞弹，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会出现这么多军事采购弊案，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就是因为其实蔡马桶他们这个犯罪贪污集团早就已经是组织严密而且完全不顾老百姓观感的集体诈骗犯罪机构。在这样的一个犯罪机构操控下，他们现在是想怎么贪污就怎么贪污，想怎么诈骗就怎么诈骗，完全不用在乎老百姓怎么想的。因为我都开始怀疑民进党是不是故意让台湾老百姓深陷于水深火热之中，把老百姓搞得很穷很忙，完全没有办法没有能力去注意蔡马桶他们现在在干什么，他们才可以为所欲为，想怎么贪污就怎么贪污。要不然现在高丽菜一颗都已经涨到250块了，但是呢，行政院他不发现金就是不发现金，他就是要用消费券用振兴券来恶搞老百姓，来整老百姓，来让老百姓完全没有时间去管蔡马桶政府他们在干什么，这样子他们就可以达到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想怎么贪污就怎么贪污的真正目的了。因此我可以很笃定的猜测，接下来要报的弊案绝对不会只有军购案而已，要报的弊案一定多如牛毛。反正民进党现在就已经吃了秤砣铁了心，他就是要挑战台湾老百姓的智商跟记忆。反正离选举还有一段时间嘛，只要现在把这些弊案全部报完了，到那个时间点他就赌老百姓的记性，他就赌老百姓的忘性，更赌台湾老百姓的奴性。只要台湾老百姓还保有忘性记性跟奴性的话，那民进党的选举只会稳赢不输，保证万年执政，永远不会下台。这是第一个要吐槽的。第二个要吐槽的就是你们这些绝亲，你们这些废亲，你们这些当初支持太阳花的这些支持民进党的白痴年轻人。那为什么我要吐槽他们，就是我很想问这些白痴年轻人，请问一下你们到底看清楚民进党的嘴脸没有？什么意思？现在不要讲别的，就讲疫苗这件事情就好了。请问你们是不是很多人登记了莫德纳或是 A 利或是不管什么疫苗，但是搞了半天你们现在有没有发现你们可能到最后打到了疫苗叫做高端疫苗，对不对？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叫你们打高端疫苗背后真正的意义是什么？你们以为只是打得到疫苗或是打不到疫苗或是会成为高端疫苗人体实验的牺牲品这么简单吗？本来我也是这么想的，但是当我最近看到民进党的官员他们想尽办法去打特权疫苗这样的状况以后，我才赫然发现民进党当初口口声声说的我是台湾人，我爱台湾，只要老共敢打过来的话，
我就跟他站到底，就跟他杀到底，我就跟台湾共存亡。像这样的一个谎言根本就是不攻自破。为什么呢？因为假如防疫视同作战的话，一个小小的病毒都已经可以让民进党官员争先恐后，想尽办法把烂的疫苗给你们这些决心废心，而把好的疫苗留给自己。像这种贪生怕死，把你们这些年轻人当成牺牲品的情形，你们还相信当初他告诉你们的爱台湾，我是台湾人，救台湾，我们一定要反中抗中，跟老共战到底，这样的一个精神跟这样的一个价值观吗？只不过来了一个还不会100%致命的病毒，就可以把民进党这些天天喊着爱台湾，天天喊着要跟老共打仗的这些民进党畜生们吓得屁滚尿流，吓得赶快把好的疫苗给自己打，然后把烂的疫苗留给你们这些决心废青。难道你们这些所谓的决心废青，你们到现在还相信民进党那一套，还认为民进党是反中第一大党，可以帮助台湾，可以保护台湾，可以跟台湾共存亡的真正爱台湾的政党吗？你们自己看看，当初多么抱民进党大腿的网军跟网红，现在是不是都纷纷跳船，感觉好像想要去亲近中国大陆？我们别的不讲，就讲这个前一阵子说什么自己得了忧郁症的网红，然后呢，他前一阵子不是又自打嘴巴的，忽然告诉大家说，哎呀，中国其实小粉红，不过占他们人口数的5%而已。因此呢，我们可不可以不要为了这个区区7000万人数而跟全中国大陆14亿人民为敌？有没有这样的新闻？像这样的无耻事情，你们以为只是个案吗？以为只是这个直播主他得的不是忧郁症，而是神经病吗？我告诉各位，才不是呢！从头到尾，在我看来，根本就是为了利益，为了钱，他们才改变主意，改了想要去拥抱中国大陆的大腿，而不再抱民进党的大腿。要不然的话，你们可以自己看看这个网红，他现在的点阅率跟他的订阅户是有多么的不成比例。也就是说，作为一个直播主，当你抱了民进党大腿以后，可是你的点阅率还这么低的状况下，你除了另外找生存，另外去找点阅率，另外去想办法冲高你的收视户之外，我实在看不出来你还有任何生存之道。因此呢，想要在华人世界里面冲高点阅率的话，唯一的办法你只能靠中国大陆。要不然有本事你会讲英文，你叫美国人去支持你啊，你叫英国人支持你啊，你叫全世界非华人世界都支持你啊。但是呢，看起来显然没有成功，到现在没有任何一个非华人世界支持你。因此为了点阅率，为什么你现在转而想投靠中国大陆，我想原因应该一想就明白了。不过虽然像你这样的行为在现在很多还支持民进党的白痴人眼里可能会把你视成一个叛徒，可能会把你视成背叛民进党，但是呢，在我看来，这才叫做识时务者为俊杰的聪明人。因为我相信，当他看到民进党这些贪官污吏以及这些不要脸的官员都想尽办法用特权把好的疫苗给自己打，但是呢，却把那些没有用的疫苗以及可能会致命的疫苗给这些到现在还支持民进党的决心跟废心打的时候，他就算再蠢也应该看得出来，他要是再不识时务者为俊杰的话，到时候死无葬身之地，被人家送到战场上去当炮灰的可能就是他了。因此呢，我也奉劝你们这些到现在还支持民进党的白痴愤青跟绝青们，要是你们到现在还看不清楚时事，还以为民进党会爱台湾保台湾，会保护你们安全的话，那到时候死无葬身之地，被人家送去战场上当炮灰的就是你们这些白痴的年轻人了。好，今天节目做到这边，谢谢各位收听。